那我们的行销模式哦，事实上，有上过我跟 Emily 的课都知道，我们非常的重视所谓的虚实整合，也就是网络行销一定要结合什么实体活动，不能只是一直教大家在网络上如何透过网络你就可以财富自由。当然，这是一个目标，我觉得很好。可是以我们现在目前自己来看，这个真的是有少数人能够达到。除非你有自己的产品，然后你又做网络行销，有可能。可是如果你连自己的产品都没有，然后你要想说透过网络行销的技术，然后可以就是完全的财富自由，甚至可以致富，我是觉得少数人可以做到，但不是大部分的人。但相对来讲，我们可能在之前上课接触到的学员，其实大部分都是你知道一边上班一边学，其实也没有那么多时间。好，那到底有没有一个更简单、更能够帮助大家创造财富的方式？我们真的觉得是网络行销就要结合什么实体活动，因为那我们的东西也会比较偏向所谓的课程为主，比如说各式各样的讲座，这个会是我们的一个各式各样的讲座都会是我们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产品的路线。好，那因为第一个。这种所谓的讲座比如说像以前老师他的讲座，像全脑开发，对不对？全脑开发事实上有没有很多的家长是很需要的，很需要的因为他可以帮他的小孩子在6、7岁就全脑开发，这将来读书都不得了像类似这样的一个课程，可能都要好几万块，对不对？好，那如果今天我们把这个假设3、4万的这个课程，跟大家讲说，开放大家做联盟行销，来，我们大家就在网络上把网页贴出去，然后在网上成交，你就可以赚钱。请问一下，实不实际啊？非常不实际，因为几万块的东西，你要想在网络上直接成交，我个人是觉得它的难度是相当高。它必须还要能够配合什么实体讲座。那在实体讲座的部分呢，讲师的成交的素质又非常重要。讲师的成交率又非常重要。所以这些东西都是什么？都是环环相扣的。比如说，今天有一个产品提供者，他来跟我们合作，他说讲座我来办，讲座我来办，然后你们帮我把人导进来。我会说，我去看一下你的讲座，我们会先去看一下他的讲座。如果看完之后我们发现他产品很好，但是讲师不太会讲，那你觉得我们会不会引导这个东西到我们的平台？不会，因为是会浪费大家的时间。就好像我前一阵子也去，我跟 Emily 我们还特别跑到一个那个催眠老师的那个场子，他说来看一下这样子，然后我们俩去看，我们还录影就是当然他可能很有意愿合作，但是我们去评估完一次之后，我们就觉得说，这个催眠老师可能催眠很厉害，可是他完全不会销讲，那就变成说我们要考虑了，第一个我们自己跳起来做催眠的销讲，我又不是那个专业。那第二个就是什么？我要跟他合作，我们就必须要训练这个老师会销讲，他那也选跳要帮他规划他整个的 OPP 的流程，然后他的成交流程。那有点太累了，所以我们就直接怎样放弃？就算他这个产品给我60%，放弃。所以有的时候不见得是趴数的问题，而是环环相扣的问题。要每一个环节都要符合我们自己心中的标准，我们才会纳入进来平台，因为这样子才真的帮得到大家，而不是大家推一些看起来很高但是没有成交率的，那这都没有用。好。OK， 那为什么我们要做这种行销模式？很简单，现在网络上看到这种讯息，是不是已经看到炸开了？还想看吗？商机、赚钱机会，什么网络商机，然后卖东西，对不对？不管在 Facebook 或他的部落格，反正成立一个部落格讲的就是讲商机啊。收得到名单吗？收到名单吗？我觉得收不太到名单。因为我们已经有很多学员的血淋淋的例子，就是我们是讲过这个东西有多好，不管你用部落格或 Facebook， 你会发现，你明明花了1个小时想的一段文案，你觉得哇，好杀，好有吸引力，怎么播在 Facebook 上面怎么连一个人来按赞都没有？因为大家闪的都比较快，因为怕按赞了以后你就怎样？盯上有没有？你按赞哇，聊一下这个商机，我这商机很不错，对不对？所以朋友都会怎么样？就是我们的心态是这样啊，看到这种都不敢按赞，对不对？怕被追踪啊。所以这个都是
这样的东西在网络上真的联盟行销一直在播这种东西，我是觉得应该是会走向一个牛角尖之路的，这个可能大家都赚不到钱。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们今天在网络上分享的讯息是什么样的讯息？是比如说呢，有一个非常知名的一个彩妆大师，比如说我们有一位伙伴，叫他要准备要引进一个叫连世良，一个彩妆大师。试想一下如果今天我们跟这个彩妆大师谈的一个合作案，彩妆大师懂不懂网络行销？彩妆大师会不会办活动？彩妆大师有没有推广部队？可是他想不想推广他的 know-how 他的东西？有可能吗？他有可能有一个彩妆的课程卖3万5万，不知道嘛，对不对？好，如果这个彩妆大师他为什么要跟我们合作？因为我们今天一直在讲的就是，网络行销绝对重点是行销，不是网络。那为什么重点是行销？因为要永远懂得跳出框框来看我们现在的领域。我们虽然都是在做网络行销的，但是我们一直在网络行销这个领域，一直在卖网络行销相关的产品，一直在跟网络行销的高手竞争。我们或许可以生存，但是学员有没有办法生存？没有办法生存的。但是各位千万不要妄自菲薄，因为你们现在的网络行销能力，如果你去跟这个彩妆大师谈你们现在懂的东西，他们会认为你是谁？什么样的人？高手。高手，甚至一个很会弹吉他的老师，对不对？他一辈子都只会弹吉他，他连 Gmail 都没有。但你跟他谈你现在懂的网络行销，你就是他心目中的高手。也就是说，我们要切的市场是要切什么样的市场？不要再切红海市场了，要去切什么？各行各业的蓝海市场，跟各行各业的高手合作。合作什么？你提供专业，你有好的课程，我们来合作，帮你提供到我们的平台。所有的场地的租借、行销、推广，我们来做。这样子的话，所有的学员才会有各行各业的什么蓝海市场。因为现在台湾的网络行销高手，目前还没有人，我没有看到一个 team 是这样做，就是去开发其他的市场，都还在讲Facebook达人赚钱术什么什么什么网络行销，都还在讲这些东西，然后都还在卖这些东西，太累了啦。挑一个领域不就赚不完了吗？对不对？好，而且如果要用团队的模式去运作，不是这么容易的。这么好的老师，他要找到一个团队，用很独特的方式运作，他找到一个人可能可以，要一个团队、一群人是不太容易。也就是说，我们有可能他的课程如果够好，网络这一块可能就是我们的，你知道吗？这个老师可能就是我们这一群人的市场。好，所以。那包括说什么？比如说像交友活动啊、易经卜卦、阳明山一日游，对不对？